青花，你的名字谁给你起的呀？还爸爸。哟，是爸爸起的呀，很好听哎。是呀，因为我妈妈种野花，所以爸爸咪改我个名叫金花咯。哦，那你喜欢花吗？喜欢。妈妈姨，你教我多啲讲普通话可唔可以呀？当然可以，不过你先用普通话叫我林阿姨。林阿姨，说的对不对呀？对呀，我用普通话教你唱歌好不好？好啊，谢谢林阿姨。啊，大家学习，大家学习普通话，普通话。菊花菊花学习，菊花菊花学习，真有趣，真有趣。会了吗？会了。好，那你站起来，我们一起唱好不好？好。好。大家学习，大家学习普通话。小华，我们去看看他们在做什么好吗？好，叔叔，我等会再来。嗯，好。真有趣，真有趣。大家夏琳、金花，你们在唱什么呀？妈妈，林阿姨还在教我唱跟普通话歌啊。夏琳，你今天才到香港，该多休息一下，别忙着陪她玩。没事儿，你的女儿可爱学普通话了。哎呀，妈妈，我唱给你听啊。我陪你一起唱好不好？好。大家学习，大家学习普通话，普通话。小花小花学习，小花小花学习，真有趣，真有趣。嘉玲，让他们小孩子一块玩吧，你到厨房来帮我一起做饭，好，然后聊聊天。当然好了，辛苦你了。没有。哎呀，因为我妈妈种野花，所以爸爸咪改我个名叫金花咯。